这是一台只开了57000公里的奔驰 A200，今天被拖车到店。打开机盖，这是一台搭载着 1.33T 的 M282 发动机。来看一下这台车为什么无法正常行驶。打开冷却液的水壶已经没水了，大量缺少冷却液，那必然是有地方漏了。来看一下发动机和变速箱之间有大量漏出的冷却液，这个地方漏冷却液，那就是从节温器漏出来的，节温器坏掉了。这也是这款282发动机的一个通病，这个节温器一旦漏冷却液，它漏的就非常的快。如果我们在行车的过程中，仪表提示添加冷却液，这个时候一定不能再继续行驶，停车立即检查。如果发现发动机和变速箱之间有大量的漏的冷却液，一定不可以再继续行驶了，安排拖车救援，到专业的维修店更换节温器。启动。